食饱无？有啦吼。你讲到食饭啊吼，你知影吼？每一个语言内底啊吼，迄种动作啊吼，拢有三个赞成的。你若讲食是一般对吧？咱讲食，啊若较高雅的、较正式的场所爱安怎讲？请啥？哎，请。一请坐啦，食饭请用啦，对吧？哦，若较高雅的所在，咱就讲请用，有无吼？迄个用嘛是共款食嘛吼，但是用是用正式的场合对吧？啊，一般是用食对吧？啊，若较粗的场合咧，好高。对吧？是不是安尼？去好高啦，对吧？是不是安尼？是不是安尼？哦，都错了对吧？啊，若迄个啥，今仔蔡总统来，你会讲啊，总统请好高。袂对吧？袂对吧？因为哎呀，请用对吧？是不是安尼？因为吼，迄种高雅的语体就是伫迄个啥，较正式的场合咱会用对吧？啊，一般咱就讲食饭对吧？啊，好高当时用。哈，就是骂人啦，迄囡仔有啊，囡仔无乖的是，也是讲吼，另外一种情形，无一定是负面咯。另外一种情形是表示咱真靠俗啦，就是咱真巴滴啦，安尼有无吼？啊，好体好高啦，有无？但是你足好的朋友，表示讲足好的朋友啦，有无？是毋是安尼？啊，所以吼，就若讲话啦，讲话叫讲对吧？一般对吧？啊，若要请人来讲啦，对无？讲对无？吼，讲啦。讲就是高雅的嘛，啊讲就是一般的啦，啊下面嘞，提啦，提上啦，对无？啊真爱提呢，提上咯，对无？提就是啥？提就是较低啦，咧鸟仔喙有无？鸟仔咧提有无？哦，闭上你的鸟嘴有无？迄提有无？迄提啦，吼，有无？所以讲吼，共款嘛，高雅的是你啊，请讲，啊，请你来甲阮讲一条有无？讲迄高悬的啦。啊，讲啊吼，就是中对吧？啊，提就是，啊，才爱提对吧？骂人的啦，骂迄个时势啦，啊，无就表示讲咱真靠俗啊。有当时啊，错干交啊，是较粗的话，咱表示真亲近的，吼，对吧？是毋是安尼？所以迄嘛是台语真神圣的所在啦，就是遐个修辞，啥物场合？你知影我会记得我伫俄罗斯啊看过一部电影，伊就是咧讲吼，可能我看咱大马路马，哎呦，那剧情足神，一开始。伊就是咧讲两个乌道人咧车拼，啊要谈判，啊谈判前一礼拜啊吼，迄个有一排乌道，就甲另外一排的乌道迄个头啊吼变掉去啊变掉去啊，伊就棍拢无手嘛吼，啊要怎谈判吼，啊结果啊吼有一个中级的迄个头啊吼，迄就伫路顶行死，哎呦老大你无死，啊结果迄个是因老大啦，吼迄个是生做甲因老大足像的一个学者啦，吼啊吼怎甲伊？半压喎，半迄个拜托安尼啦，甲压顿。啊，就讲吼，一礼拜后的迄个谈判啦，你后就叫，你就假影是阮大的去，啊，互因惊一条，因就谈判就惊嘛，对吧？结果吼，迄个教授叫因半逼半鼓励啦，半游说，啊，就同意啊。啊，同意了后吼，到尾会记迄乌道的话，啊，乌道拢讲足粗的喎。你看咧，错干交无，是毋是安尼？啊，迄学者拢讲惯势学术话无，啊，就去遐就是有两种语体，伊拢用学术的话去讲，啊，我都拢用迄个粗话甲引安尼吼，啊，就是迄个电影的好笑的所在就是这啦。所以每一个语言拢有即种物件啦，啊，看你安怎用，这嘛是咱头仔讲食饱话安尼，迄个补充一下安尼。啊，另外吼，每一个国家，咱即摆要讲台语的文化意义对吧？实用的意义，每一个国家千安问好。伊注重的方法无共，请咱问好的所在就无共。像咱台湾话，你若讲什么 How are you? How do you do? 你会讲安怎？就是啥？食饱未对无？食饱未对无？我跟你讲哦，迄个食饱未啊吼，食饱未，伊第一个讲人讲食饱未，啊你若迄人还未食，会当应讲还未咧，会使无？袂使啦。How do you do？ 你会晓讲，你会当你干来当一种运法嘛，对无？How do you do 对吧？就是讲。
食饱未？人毋是咧甲真正问你食饱未？食饱未是 hello 的意思，所以你一定爱讲食饱，对无？人若真正关心你有食无，人会去问一解。啊，真正有食吼，也是讲啊，你到底食饱未安尼啦吼？迄才是真正咧问你食饱未。所以食饱未，照台湾传统的用法是袂当甲应讲也袂食，因为迄毋是咧问你食未，是你好的意思 hello 嘛。哦，啊，所以你看，啊，但是英语就问 how do you do 啊，伊就关心嘛，甲都无共哇。啊，因罗西亚语嘛是讲啊吼。卡节啦，就是代志，节啦就是代志啦，啊卡就是安怎，代志安怎啦，办了你这代志安怎？所以你看每一个文化无共，语言用出来就无共，是毋是安尼？吼，所以呢吼，咱先讲者，英国的狗仔、美国狗仔安怎叫？美国狗仔就猫猫安尼叫，对吧？吼，啊台湾狗仔咧。我是中国狗啦，咱台湾狗毋是安尼叫的啦，吼，浩浩啦，吼，浩浩啦，吼，然后当然咱可能讲浩浩啦，啊中国就汪汪啦，啊狗仔若走来美国变迄啥猫猫对无？啊后壁伫咱遐安怎叫？啊无叫该的哦。该有啦，该叫另外啦，哦天着啦，讲到讲到该着。係啊，迄無共，迄無共，係啊，係啊，就傳神的吼，街啊，係啊，是啊，啊吼，阿美啊吼，伫台灣怎啊叫？呱呱對吧？呱呱字叫有啊吼，啊若走來美國愛怎叫？伊愛學外語無 ？quack，quack， 哇，是不是安尼 ？quack， 是不是安尼？啊，伫遐伫台灣怎叫？咕咕對吧？伫遐伫台灣是毋是咕咕叫对吧？吼，咱做咕咕叫吼。好，伫遐伫台灣咕咕叫，咱来美國要學美國話，美國伫遐怎叫？喂喂，哇喂喂，有一條囡仔歌就專門咧教這啊。Old MacDonald had a farm， 咿呀咿呀有無吼？伊若有 chick 就安怎叫，伊若有鴨咪仔就安怎叫，啊若豬仔就安怎叫啊？伊若有 pig 就是喂喂有無？是不是安尼？所以呢吼，奇怪吼，安尼。白白猪仔吼，感觉猪仔嘛爱学外语啦吼，所以伫台湾叫咕咕，啊来遮迄叫喂喂安尼啦吼，是安怎？啊你若真正去问美國人講，豬仔怎叫？你聽到的聲音是安怎？伊真正甲你講喂喂哦，豬仔就喂喂啊！啊你若問一個台灣人講吼，啊你聽到豬仔怎叫？伊一定甲你講咕咕，差足濟對無？吼，啊咪仔怎叫？你問一個美國人，伊就講 quack quack 安尼叫啊，吼，啊你問台灣人就講呱呱，吼，是毋是安尼？啊奇怪，啊就講貓貓有無？啊咱遐就浩浩有無？吼，啊到中國就變汪汪有無？是毋是安尼？奇怪咧，因為安怎你知影？人會受語言的影響，人會受語言的影響，聽到的聲音啊吼，就安怎？就無共啦，哦，人受到語言的影響，聽到聲音，因為咱人，所以我頭拄就強調講，阿嬷毋捌字，所以才會捌真濟代志，有無？啊，咱攏捌字，捌傷濟字，所以攏聽袂出來啊，對吧？咱的耳仔受到咱的語言影響啊，對吧？啊，所以美國人若着驚就安怎 ？Oops， 有無？吼，啊，若叫咱聽要安怎 ？Ouch， 有無 ？Ouch， 啊，咱若着驚會安怎？哎呦，哦，還是安怎？嗷，是不是安尼？吼，所以安爾話，安爾話，對吧？吼，啊，就無共對吧？吼，無共，吼，所以呢，吼，啊，這是聽力啦，語言影響人的聽力，吼，但是這還無啥，語言佫會影響看世界的方式。我問各位，螃蟹的台語要安怎？毛蟹若是螃蟹，錢仔就毋是螃蟹對吧？啊，若錢仔是螃蟹，魚仔就毋是螃蟹對吧？啊，魚仔若是螃蟹，毛蟹就毋是螃蟹對吧？是毋是安尼？我甲恁講啦，螃蟹無台語啦，螃蟹無台語啦。你知影是安怎？愛斯基摩語內底哈，阮羅西亞迄北邊是 Eskimo 嘛，吼，阮羅西亞語講 Eskimo， 我毋知英語安怎講。嘿，迄愛斯基摩人啊吼，因的語言內底無冰即字，你知影？伊攏做北極無冰即個詞啦。伊講安怎你知？伊講恁看逐項攏共款，所以這嘛 ice， 迄嘛 ice， 這嘛冰，迄嘛冰，迄嘛冰對吧？對阮來講，你要結凍，你要堅凍，迄是一字啦。吼，啊，另外吼，已經堅凍是一字啦。吼，啊，這什麼形的冰，佫是一字。伊講逐種明明攏生做無共，你哪會用共一個詞去甲因叫啦？安尼聽無？所以因無冰即個詞，但是因有幾若10種。
几啊十个词是甲冰有关系啦，各种无共状况的冰啦。你若看迄个螃蟹，啥物螃蟹无台语？因为中国人看逐只拢共款啦，这嘛螃蟹，迄嘛螃蟹，迄嘛螃蟹，迄嘛螃蟹啦。咱台湾人咧，这沙鲫、这菜鲫、这红鲫、这沙公、沙母、3点啊、尖壳啊、大公参，有无？是毋是足侪无共的对无？有无？是无？吼，是安怎？因为咱看逐只拢生做无共啊，但是安尼会安怎影响咱人？你知？你若逐只拢螃蟹，你就看袂出伊无共伫倒位。你就袂去分别伊的无共，伊的前差哦。你若看逐只拢无共，你就蟳仔甲翅仔有啥无共？这蟳仔吼壳较厚无透明，翅仔是毋是壳敢若透明有无？是毋是安尼？鱸鰡咧叫井水的拢叫毛蟹，有无吼？还是海鰡迄特别大只迄种发毛的嘛叫毛蟹，有无？所以你若安尼讲蟳仔佫分沙蟳、石蟳、菜蟳、红蟳，有无？是毋是安尼？有两个无两个，沙公甲沙母，是毋是安尼？有诶对无？是毋是拢分别？你若是用无共的名叫伊，亲像我袂用共一个名叫咱大家共款，因为咱大家拢生做无共嘛。但所以咱会用无共名叫，对无？因为台湾是海洋国家，伊边仔拢是海嘛，所以你看花枝啦、扫管啊啦、透抽、目蚱啊、鱿鱼、卵丝啊、石蜞，就是塔裤，有无？是毋是拢分做足侪种的对无？海的物件咱就分甲足幼路的，但是中国啥物物件分甲足幼路？马有无？中文迄内底你去现迄个书店迄个马，啥物黄色的马、红色的马、乌色的马、母的马、公的马、细只马，拢无共啦。因为对因迄大陆型的国家来讲，迄就是对因来讲分甲足幼路的。对咱来讲，咱就是海的分甲足幼路，有无？是毋是安尼？所以咱讲语言呐，语言会影响看世界的方式。你若看讲迄只叫鲸鱼有鲸鱼个鱼，鲨鱼、鲸鱼，你拢甲叫鱼，你就分袂出有啥无共对无？但是你注意看鲨鱼是鱼对无？鲸鱼的台语要哪讲？毋是啦，海翁，海翁啦有无？海翁无？海豚、dolphin 的台语要哪讲？海猪啊，海猪啦，就成猪啦，有无？海猪啊啦所以你看。海翁、海猪啊，因为伊是食冷的，有无吼？伊食冷，伊甲迄个鱼仔无共，伊是鱼仔。你看伊的尾，迄两只是安尼，顶面下面，顶面下面。鱼仔是倒平正平，倒平正平，完全无共，对无？是毋是安尼？所以咱台语因为台湾是海洋的所在，所以对迄分甲足幼路的啦。所以一定袂叫伊啥物鱼啦，一定是海翁海猪啊，有无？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安尼？是这因为这就是这啦。我来讲，我读罗西亚语罗西亚语，我就一摆甲阮妹妹讲阮罗西亚语内底无插队即个词呢，插队外，即个词无啦。阮妹妹伫德国读册嘛，伊讲阮德语嘛无呢，我对啦，恁嘛无啦。但是恁的迄个啥原因甲阮会无共啦。德国人是德语内底是无插队即个词。你就无迄个称谓啊！伊排队，你哪有可能无代无志人插队？德国人就透西目睭，毋捌看过迄个物件。你要安怎叫伊做一个词甲伊毋捌看过的物件，号一个名，对无？伊无嘛。你知影我印象最深的是，因为我即几年较爱看迄个啥，迄个西洋的僵尸片啦，就是伊死去有啥物病毒入来，伊就搁活起来，安尼行，什么我轻敌对数迄种的。就看一部片迄剧情我已经袂记得，反正迄类的片嘛。世界已经灭亡啊！剩主角因迄阵人开一台箱仔车，伫高速公路咧，搁来转来先道，就是一直咧逃命，就是外口后壁咧做阵咧撞伊嘛，强势咧撞伊。结果做红灯啊，你知影？安怎叽停起来啦，停伫红灯头前，镜头就变成因伫车内咧讲话，搁嘛变车灯这走去啊！我就咧笑世界已经灭亡啊，已经无人类啊，剩伊咧车的人。拄着红后壁个人咧撞伊拄着红灯搁停起来，迄当然是导演的 bug 啦，就是头仔讲像咩咩白这样话，迄是 bug 啦就是失误啦。但是对这地当看会出因的迄个头壳内底的想法，有无？因的想法就是讲红灯一定爱停啊，不管有人无人，有车无车，对无？是毋是安尼？所以德语内底无插队即个词我讲罗西亚语啥物无插队即个词因为你知影罗西亚人？你知影罗西亚人要排队无？你伫台湾买车票，拍一个火车票啦，超过20分钟就要变道啦，对吧？就要变到20分钟，遮久着对吧？罗西亚按偌久你知影买火车票？一部
看你要一早还是一下晡还是一步，是安怎？你若去车头看，哎呀，头前排5个人，啊，你就讲，你想讲你排第六个对无？吼，你就甲排，啊排就紧啦，要安怎？你送，你去你我面啦，吼，进你我面，我排伫你后壁吼，迄个你送，迄个人安怎来讲？无咯，我后壁已经有排一个啊，你是我后壁第2个。好，无问题。啊，我就走去变数对无？啊，我若去变数的时啊，吼，去去的时。另外，佫有一个人来讲，你送，你会去你外面，迄个人安怎讲？无咯，我后壁已经有安怎2个啊，你是第3个啦。所以你看起来是5个人，是你排队有5个人啦，实际上有几个人毋知影啦。啊，第二就是讲吼，因为安怎排就是只有排一个人。伊讲王妹啊，真久无看啊，你有看到我的动作啊？王妹，真久无看啊，有啊。对因来讲，这是排队真正常的代志，所以因感觉讲，迄就是正常啊，是安怎去特别做一个事，迄就是排队啊，无要安怎叫排队，你听无？所以语言的影响文化啦。南部早前无冰啦，台湾的平地南部是袂落雪，看袂到冰自然环境，所以咱也叫做鸡仔冰，南部会叫啥物鸡？酸仔鸡啦。有听过无？酸仔鸡有无？酸仔鸡有无？因为伊上济就是落霜啦，酸仔鸡有无？鸡仔冰就变酸仔鸡啦，对无？啊，佮来若冰糖到南部变啥？糖霜啦，对无？冰糖会变糖霜有无？冰就变酸有无？因为因南部正常的情形是无冰迄个物件，因敢若有酸，加是结酸，所以因看到迄个叫做糖霜，所以人讲啊，你敢若生一个糖霜丸啊有无？生一个糖霜丸啊足疼有无？迄糖霜就是敢若孤囝啦有无？就足甜，迄就是冰糖啦，迄就是冰糖啦。而且也豆变你看你叫做冰糖冰入面顶对无？伊就甲你倒变叫糖霜有你叫鸡仔冰，伊就甲你倒变叫酸仔鸡有鸡就第一字变最后一字有所以冰甲酸，所以地理环境、看世界的方式，拢会去互咱的语言影响啦。拢会去互咱的语言影响。咱的语言若无共，咱的语言若无共，看世界的方式就安怎？就无共啊啦。咱看世界方式就无共啊啦。所以呢语言若死，一个语言的消息，这是 UNESCO 讲的，这毋是我讲的啦，我讲的无公信啦，对吧 ？UNESCO 讲的迄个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伊讲一个语言的消息，毋是一个语言的消息尔，伊就是代表讲一个独特的世界观、数世纪的生命见证、甲科学、医学、动植物这个丰富知识的消息。恁知影迄个马偕伫台湾有写一本册？伊就是讲伊去倒位佚佗有无就是讲伊内底有写台湾迄当阵的动物啦、食物啦、矿物啦，佮人迄原住民啦迄到尾你知影即摆翻译做无版权啦即摆翻译做无版权就是咱逐个要用拢会使。迄是安怎呢？你知影？因为因讲若无紧翻译，迄当阵的用语已经消失以后，迄老辈过身以后，就无人知影迄个草啊是啥物物件。迄就是马偕迄当阵写，所以你看。语言若消失啦，规个文化是毋是就消失？你看，你若敢若会晓讲螃蟹，讲 crab， 看到迄个 crab， 甲你会晓分遐侪无共款的，是毋是看世界方式无共？对无？所以有人讲迄个习惯生活习惯甲伊的语言嘛有关系当然下面即个是讲笑，就是讲，伊讲你看咱台湾人受日本教育，所以若慢伊当慢偌久？慢分对无用分做单位咧算的啦伊讲迄中国人就误点用1点钟做单位，慢较久都这讲笑啦，这毋是安尼啦，只是讲他就是讲背后就是讲语言若失，文化就灭。文化若灭，族群就亡，晓无？是安怎是？你认为你是台湾人，迄是啥物？迄敢血统？迄敢国籍？也是自我认同？你知影客委会安怎证明？安怎调查客人敢毋是客人？你知影？你家己认为你是客人的，你就是客人。所以是一种自我认同，你知影？你若家己无认同你是客人，你就算爸爸妈妈是其中有一个是客家人，你就无感觉你家己是客人对无？像恁的囡仔伫遮出世，伊敢认同伊是台湾人，伊可能认同伊是美国人，是毋是安尼？伊就认同伊是美国人啊。所以族群毋是血统，毋是住倒位，是一种认同啦。就咱伫遮，咱拢感觉咱是台湾人对无？
是毋是？所以迄是种认同。啊，这认同安怎来？就是语言啦，就是文化啦，对无？是毋是安尼？所以文化若失去语言安怎？咱互倒过去看一个短短影片。这个影片啊吼是即摆的布袋戏，即摆少年囡仔咧看的布袋戏，吼。高手文书，天龙星，一座星星，利用在这，以及三国兵锋，迎接社会汉中。先以后修，王家会中营。双江之水，以风之名，一时风手，顺敖水龙。三郎再头回问，交应是文昭勇，出力因伤势，行正罪无天帮，日本陈浩章，行死官，将至行者，将军岁，收劳入学。三郎再头一步问几灵，修头几灵，冲破汉中。我同你的主将，就是周身红针土地，马顺一世，天地同情。好，你看较遮就好啊，咱无要开规个看了，反正嘛看袂了，对吧？哦，这个少年囡仔咧看布袋戏啦，吼，这比金光戏更较金光，对无？是毋是安尼？哦，比金光戏更较金光，已经用电脑去画迄个放假有无？来斗啦，吼。好，啊，所以吼，但是虽然甲咱传统看的布袋戏足无共的，对无？伊即摆拢用电脑画，对无？但是咱也是感觉伊是布袋戏，对无？是毋是安尼？咱也感觉伊是布袋戏，对无？吼，啊，布袋戏这上面人出来，你知影？霹雳电视台啦，吼，霹雳公司啦，吼，霹雳伫迄个婚礼有啊，吼，迄个虎尾遐有足大个台湾，迄就是啥物人咧画咧？黄文德啦，黄俊雄因囝，黄俊雄因囝叫黄文德啦，黄文德咧画迄啦，黄文德人叫伊啥？八音财主哦，八音就是台语有八个声调哦，八音有啊，吼，八音财主。好啊，黄俊雄因老爸是啥物事啊？黄海岱啦。吼，哇！黄海岱、黄俊雄、黄文德哇，因兜迄个一个三代拢是迄个台湾布袋戏的 top 的咯，吼，画布袋戏。所以哦，迄个布袋戏进前啊，吼，有拍一部电影哦，布袋戏电影，有史以来第一部的布袋戏电影，叫做《圣酒传说》。吼，《圣酒传说》卖了足好诶，吼，伊趁过来，最后伊股票就上市啊，吼，就上市啊咧，吼。啊，最后啊上市了，伊即摆讲啊吼，哎呀，咱啊吼。机不可信啦吼！即摆咱既然趁到遮好，啊，学生囡仔逐礼拜拢会做录影带啦，啊，逐工伫遐看电视啥，吼，安尼，吼，咱来乘胜追击，直取大中华市场，好，你知啊？啊，若要是伊若讲到大中华市场，所以布袋戏要安怎？讲华语。对吧？讲华语，讲中文的布袋戏，咱来看卖啊，生做啥物款啦？吼，咱来看生做啥物款？来，咱看这段吼，来看这段，来。无染之心是万曲的本源，也是大地之母，更是一切生命的源头。希望我这次到武汉可以顺利打听到万雀的秘密。张梦，我想你是为无染之心而来的吧？你怎么知道？你是故人张骞的后代，我知道会有这一天。我一生的使命就是要把阿西找到万雀。只要有本女侠在，万事 OK。好啦，咱看到遮就好啦。吼，你感觉有先布袋戏无？有先布袋戏无？无成啦，无成啦，对无？哦，我甲你讲，这部片最后结局是安怎？你知影？撩过来演，撩过来演是安怎？
因为因中国人无要看啦，吼，是安怎啊？是安中国人无要看，因为布袋戏并毋是因的传统，你知影？有一间我甲黄俊雄咧开讲，我讲吼，大家拢讲啥布袋戏是中国来的传来，伊讲毋是啦，中国是咖喱戏啦。咖喱戏是傀儡戏，哇，迄用线咧牵的啦，吼，迄个咱看迄布袋，你若去 Google 啥布袋戏的由来，伊会甲你讲啥物富贵在江中啥物物件，迄是咖喱戏啦，迄咖喱戏，迄毋是布袋戏啦。哦，伊讲吼，伊去中国各省啊，黄俊雄讲的，黄俊雄讲伊去中国的各省啊，吼，巡回演出啦，吼，结果吼，因遐拢无咧播布袋戏啦，拢无啦，甚至去中南海看吼，因的歌唱吼，拢无布袋戏啦，布袋戏台湾才有啦。啊，有一届啊吼，我想讲感恩呢，有一届阮去，阮旧年啦，旧年去下门大学学术交流嘛吼，啊下门大学啊吼，就讲来，阴暗啊吼，带恁来看布袋戏。哎哟，恁遮嘛有布袋戏吼，因为我听黄俊雄安尼讲嘛，啊伊讲来，你看就知。结果安怎？迄翁仔足细身啦，啊是用题目毋对来足细喎。啊第二啥？伊叫人一个人配一音啦，一个人配一个角色，你知影？就是若10个角色就10个人配啊。咱的布袋戏无拢安怎？一个配全部啦，你知影？迄个老王去啊，哇！啊那哇！啊查囡仔查咩？拢一个人配啦。咱的布袋戏，所以因遐根本就无发展的布袋戏文化，所以遐个人无爱看啦。啊台湾人咧。你敢会去伊看即种布袋戏？袂啦，迄无成本。对台湾人来讲啊吼，这无成布袋戏啦，对无？所以台湾人嘛无爱看，中国人嘛无爱看。伊就安怎了足侪钱的啦，了足侪。我问恁啦，以前你有看过苏亚文无？有嘛吼，大家迄个年代大汉的对无？阮迄当阵有重播啦，吼，就小学的时。你知影阮逐日下课啊，12点下课。袂敲断伊啦，你知道？先冲去一阵人哦，一阵囡仔先冲去迄个学校隔壁迄槟榔摊啦，吼。迄当阵槟榔摊还无啥物辣妹有无？迄是无啦，迄当阵还无迄种欧巴桑、欧吉桑咧顾的对无？是毋是安尼？阮细汉的时啊，迄辣妹是到尾也才有的嘛。哦，然后就冲去遐啦，因为安怎？因为因嘛咧看苏亚文啦吼，就安那看到最后，紧张，刺激，玉帝结果之好，请看明天续，哇，吼，才甘愿走啦。走先就爱去来问讲，哎，送啊，吼，阮还袂来，迄前5分钟是做啥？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安尼？吼。就是安尼啦，迄足痟的咯。内底有一个角色叫怪老主无，伊逐摆来啊吼，弹一个乐器有无？伊上厉害的音波攻击有无？吼，安尼弹着音波攻击，伊逐摆拢讲吼，我个老是小多，是毋是安尼？吼，逐摆出来拢讲即句话嘛。有一个冷气的，伊拢合尾我冷气有无？吼，是毋是安尼？是嘛？若出来啊吼。若出来怪老主讲，到现在你才知道，冷气拿出来讲，哈梅，我是2尺，你敢要看？你不爱看啦，对无？你就不爱看啦，对无？因为是安怎？传统戏剧啊吼，就是建立伫迄个语言顶头，你知影？迄种语言，所以迄歌戏啊吼。迄歌戏上出名的调就是我心骑白马对无？吼，我心骑白马啊，走三关哦，对无？伊若出来啊吼，伊就唱讲啊吼，我身骑白马呀，走三关哦，该还不一呀。你敢要听？无嘛，对无？因为是安怎？因为迄戏剧有伊的。所以是安怎 opera 欧贝拉，阮欧贝翻译叫欧贝拉 opera 嘛，欧贝拉，其实正经的台语翻译叫 opera 啦 opera 啦吼 opera， 是安怎伊无爱翻译？伊像意大利的，就是用意大利语唱，像那德国用德语唱，迄个罗西亚用罗西亚语唱，因为迄就是安尼，你翻译迄个无迄个文化就走去啊嘛，对无？所以传统的文化是毋是嘛建立伫即个物件顶悬对无？语言顶悬，所以台语若失，即个传统文化就安怎？就无去啊啦，吼！有学生有甲我讲吼，老师，你有看过正头吗？我想什么正头？安怎？顶头啦，顶头就讲顶头，什么正头啦？上有看过，上知你咧讲啥，对无？所以传统的文化，就是建立伫咱的语言顶悬。所以语言若无去，即个文化就消失啦。文化若消失，族群就灭亡啊。所以是安怎？咱台语真重要，一定爱保守，就是即个原因啦。吼，第2部分啦，吼，是啥物？
语言是人权啦，这唔免讲啦吼，这语言是人权唔免讲伤济啦，因为大家拢知影啦吼。其实啊吼，这讲到头前，因为头前先讲迄个啊嘛，所以吼先去后壁来讲起，就是讲吼，弱势语言的发展伫全世界拢有3个阶段啦。第一阶段是甲语言看作是一种问题啦，语言真做是问题，所以就讲答案尔，对无？吼，答案尔，吼。第二个就是讲语言真做人权，就是咱偏偏人啥我无权利讲我的语言，对无？吼，但是台湾差不多就进入到第2部分啦，语言是人权的部分，对无？吼，啊，若到第3部分，其实毋是安尼尔，语言其实会当真做一种资源啦。等下咱互各位看马来西亚的例哦，吼，迄我去马来西亚翕个相片，看因安怎算迄个语言，甲伊变做资源，算台语哦，哦，毋是算因马来语哦，吼，来，台语会当真做足好的资源啦。台语，我问恁啦吼，恁伫遮有啥甲人无共？甲遮个美国人有啥无共？咱若准讲咱要做工课，迄阵阵我伫罗西亚的时，阮咧读册的时，阮会甲一寡学长学姐伫遐咧讨论，讲我倒来台湾以后爱做啥吼，才会好啦，较舒适。阮就讲啊吼，阮是读罗西亚的迄个语言文学理论嘛，吼，我若继续做语言文学啊，罗西亚，较读嘛读袂赢因罗西亚人啊，因伫妈妈的腹肚就咧听罗西亚语的诗啊，对无？是毋是安尼？吼，慢慢就唱罗西亚语的歌互因听，对无？所以，阮较怎做，阮半路出家，因阮嘛袂赢因啦，对无？啊，若倒来台湾以后，用台湾的传统方法来做台语，做台湾文学，会赢遐个原本就是伫台湾一直做起来咯，嘛袂赢啦。所以，阮有啥物会赢的所在，就是阮就是爱摕罗西亚的方法来做台语研究、台湾研究，安尼就会全世界敢若阮会当做对无？阮咧追求的是啥？独特性啦。恁知影平平迄个钱啦，像咱有人爱买 Benz， 有人爱买 BMW， 吼，咱台语讲米零啦，吼，有人爱买免路的啦，吼，有人爱买米零的啦，吼，啊有人爱买 Volvo 的，有人爱买 Alfa Romeo， 是安怎？恁若注意看因的广告，你就知。伊迄个 Benz 的广告啊，吼，伊一定拢强调伊个啥 comfortable 的舒适啦，吼，讲真舒适。啊，若 BMW 的广告一定强调啥 sporting。BMW 哦 ，Sporting 就是伊个运动性啦。我有看过一张海报，因 BMW， 伊要广告一个新的车灯，伊就甲规台车画做一只乌白，迄白是全世界走我上紧的有无？啊，迄两个车灯当做伊个目睭，伊就是强调伊个 Sporting 有无？吼，啊，过来啊吼，若是强调安全的，就会买 Volvo， 因为啥喏？因为安全带是伊发明的嘛，所以你若看伊个广告，就说啥物袂弄着后壁的人啊，吼，自动啥物档啊系统啊。啊，若买 Alfa Romeo， 则可能较少啦，欧洲较济。Alfa Romeo 就是设计感 design。因为伊迄车一台，你去 Google 看嘛，迄图片，迄一台比一台更较生出奇形怪状，有无？所以咧吼，是安怎？啊，其实你开起来拢差不多啦。你若真正坐，真正开拢差不多啦。但是因为安怎？因要有产品的区隔性，你知影？啥叫做区隔性？就是表示讲我甲你无共啦。啊，无我若甲你共款，就干那下介绍尔，比介绍对无？啥物人介绍较低安尼尔嘛？因无，所以因咧一定爱用一个讲吼，我甲恁无共，啊伊甲伊就无共，安尼才有无共的族群内底无共的对无？啊，咱伫遮有啥物甲别人无共？咱有啥物是干啊？咱会当，别人袂当，就是甲，这就是咱家己的台湾的语言、台湾的文化，咱会当甲伊称作是咱的特质，甲美国人完全无共啊，对无？啊，咱甲伊应用伫迄内底。恁听过 Hermes 无 ？Hermes 就是查囡仔迄个啥物？迄个什物牌啊啦、围巾啊，足贵的迄话吼，迄真正足贵的，对无？吼 ，Hermes 吼，以前是甲英国的皇家做皇家嘛，吼，做一寡迄个物件嘛。啊，足贵的啊！因即摆伫全世界咧收一啥物件？伊讲啊吼，阮钱阮有真济，所以若有迄个世界各国独特的元素有无吼？元素要真做艺术品的，你来甲我申请，我若通过，我就甲你赞助。啊，赞助等你这有名以后，我就甲你摕来印伫我的围巾仔面顶，印伫我的牌仔面顶，印伫我的迄个啥物面顶，因为安尼会当互咱的产品甲别人拢无共，是毋是安尼？啊，咱有啥物会当真做甲别人无共的？就是这嘛，就是这嘛。咱的语言是袂甲别人无共，对无？吼，是毋是安尼？所以咱当做是甲别人无共的资源啊，吼。好，啊，所以讲啊吼，咱搁转来就是讲。人权的部分，咱就直接先念过就好啊啦吼。老师咧描述即个世界，啊，你煞无伫即内底，你形容心内无平衡，袂输那你咧照镜，
镜内底无物件共款，这嘛毋是我讲的吼，这美国人讲的，美国的学者讲，迄就是啥物件？在地教育无在地，啥物叫在地教育无在地？你知影？咱我有一个硕士班的同学啊，吼，伊有一间因爸最近前一阵要买厝啦，啊，咱买厝爱算啥？买厝的单位是啥？平啦吼，平啦吼，几平的厝对吧？吼，台湾拢算平嘛。啊，若买农地咧，几分几价对吧？吼，是毋是安尼？几分几价对吧？吼，啊，因爸就问伊讲啊吼，啊，迄这几平是偌大啦？吼，伊讲我嘛毋知啦。吼，啊，因爸就讲啊吼，啊这无采互你读书读较济，读到硕士毕业，你竟然连迄一平偌大拢毋知影啦？伊讲阮学校都无教，吼对吧？是毋是安尼？咱教是公分、公尺、公里，对吧？吼，但是咱实际上生活用的是平、分、价。啊，若买派铺、买水管啊咯，几印字的水管，对吧？嘛毋是加印字啊，对吧？咱嘛无加印字啊。啊，螺丝就算几分，啊，你算几分的螺丝，是毋是安尼？所以咱日常生活咧用的单位，教科书拢无，对吧？是毋是安尼？所以这是啥物？这数学的，对吧？这毋是啥物意识形态，啥物国文，啥物地理历史，毋是这数学。对啦，啊，语言嘛共款啊，吼语言嘛，你自细汉讲这个语言，结果人就甲你讲啊，你这个语言是低俗的，讲这个会交不到女朋友，对吧？啊，安尼落你就是这嘛，对吧？吼，对对。啊，另外一个伊讲的话就是讲吼，真出名的，讲这是压迫者的语言啦，但是我煞需要使用伊才会当甲你讲话。咱是毋真悲哀，对吧？吼，压迫者的语言啊，咱需要伊才会当，这跳过就好啊，吼。吼，讲安怎 ？Indian 是有权利用家己的语言受教育，所以有全 Indian 的小学，有无？美国有无？有嘛，对吧？毛利人是啥？纽西兰对吧？毛利人纽西兰对吧？毛利人有权利用家己的语言受教育，所以有全模列语的小学、中学、大学啦。你要用英文厝边，你伫小学一直读到大学拢无问题哦，吼。啊，香港人有权利用家己的语言受教育，所以因香港用广东话教每一个科目哦。甚至是教中文咯，吼，甚至是教中，因全部拢用广东话去教。啊，人讲台湾人有权利用家己的语言受教育，所以咱的国小一礼拜有40分钟的台语课，有啊，吼，你会当选台语课语完全容易啦，但是一礼拜才40分钟。安尼比起来，你就知影台湾伫语言人权面顶，甲其他这个国家安怎？比不上。差太济咧啦，差太济啦。啊，毋过这吼，这未来阮再跟教育部要慢慢培会啦，慢慢处理。吼，这毋是好来。另外一个语言的价值啦，咱头拄毋是讲吼，语言是文化对无？啊，你来讲语言是人权对无？所以来要讲啥？语言是情感啦，吼，语言是情感啦，吼。迄个我问各位啦，吼，你伫遮若听到迄个啥，你共款在地口音。你有感觉足亲切无？会啦吼，是毋是安尼？语言是情感。你知影我伫新街5的时候，住伫一个牧师娘因兜啦，吼，啊伊遐有一个厝骹，厝骹是啥？就是甲伊固定做厝的啦。厝骹，迄个厝骹是罗西亚啦，查某囡仔。伊伫我去罗西亚迄年就来食，吼所以结果吼，我听垃圾哦吼，本来我毋知，听垃圾哦放出来拢是迄个英语的嘛，吼，因为伫遮拢听英语的嘛。啊有一天哦，我要走的前一天暗时，迄厝迄个牧师娘就小甲阮熟悉。我就伫遐甲伊讲罗西亚语，结果迄天唱罗西亚语歌啥，结果伊从迄天到讲到半暝啦，半暝。结果当天早起我要走啊嘛吼，我就行李款款的，就落来食早顿。食早顿吼，伊听着我落来吼，佮赶紧入房间佮走出来啦，就佮去开讲啊，唱歌啦。讲到我甲伊讲，歹势，我袂赴啊，我一定爱离开啊吼，伊才转去伊的房间安尼啦吼。到尾啊吼，我要走的时候，听到伊的房间内底啊吼，放罗西亚语。就无共哦，伊第一天暗时就是前一天暗时，伊就甲我讲虽然咱毋是共国的啦，国家无相像，虽然咱毋是共国家，嘛无啥物血统的关系，但是你讲罗西亚语，我嘛讲罗西亚语，我就感觉有够亲的，咱是家己人安尼啦，有无？语言是一种情感啦。所以你知影，我有一个迄个硕士生，我有指导硕士论文，伊调查啥物件？我叫伊去调查高雄的左营区，迄是较都市的所在嘛，甲林园区较庄稼所在，即两区的台语看板使用啦。伊迄足辛苦的哦，迄每一条大街小巷拢爱安尼行透透了。伊真无简单调查好啦，我讲，哎呀，安尼好啊，安尼恭喜你哦。但是吼，即摆拄好要选举啊，就是旧年县市长选举哇吼，即摆选举啊，安尼啊，你搁走一逝。甲选举的看板嘛翕一届啦，就搁订走一届，伊讲好，就搁走去。结果你知影，
选举时的台语看板，不管是左营区还是林园区，安怎台语比华语较侪？选举时台语看板较侪哦，比华语较侪。啊，若平常时咧，华语比台语加足侪对无？加足侪了，但是到选举时，啥物候选人选举时就爱来讲台语啊？较亲嘛，对无？吼，较亲嘛。啊，啥物讲台语袂较亲？啥物讲台语袂较亲？因为安怎？因为母语就是一种感情的连接嘛，母语就是直接来到内心。你知影有当时啊投票啊吼，迄毋是真理性的，投票较要转落迄个瞬间啦，其实转来到你内心的上亲的部分啦。所以吼，候选人一定爱讲台语来邮票，对无？啊，若选了就当讲啊吼啊，说台语会影响人民情感哇，有立委来咧讲哇，就是安尼嘛吼。啊，但是若选举的时阵开始去讲台语啊，好无吼？选举时咧讲台语。啊，选举时讲台语，选了就来讲啊吼，我们把台语认证考试教育部编的预算全数删除安尼啦，就是安尼啦吼，进前有一个就是安尼嘛吼，到尾走去选总统选无掉安尼，好啦不管啦，所以呢吼，迄个啥，选举时是安怎台语看板比华语较济啦，啊过来，恁知影迄个啥洪仲秋事件无？恁知影啦吼，洪仲秋事件。就是讲一个少年人伫做兵的是去用抄袭嘛，啊，大家来抗议嘛，吼，对无？洪仲秋事件，少年人较侪参加较侪，也是迄个老伙啊。少年人参加较侪对无？啊，即个参加的少年人，台语较好，还是华语较好？华语较好对无？但是因选的主题歌是倒一条？这条歌啦，这条歌你看。从下面是英语翻译的。安缓。咱重点是要分析是人歌好还是歹的。吼，咱是要讲啊，大家听到这 melody 真熟悉嘛？这什么的 melody？悲惨世界啦，吼，对无？悲惨世界的 melody 对无？哦，但重点毋是伊的 melody 啊，伊重点是讲，这个拢讲华语的少年囡仔，是安怎会选一条台语歌来成做伊的主题曲？过来哦，过来哦，哦，另外一个日头花事件，恁知影啦吼？但是实际少年囡仔冲入立法院的，对无？冲入立法院遐日头花事件，少年人较济啊，老伙仔较济？少年人较济对无？因的华语较好，还是台语较好？华语较好对无？因选的主题歌是倒一条？日头花啦，吼，咱就就是这样。原谅我，行袂开口，我要去对抗袂当原谅的人。歹势若爱恁仔，袂当陪你去看电影。原谅我，行袂开口。来哦吼，来。是安怎？少年囡仔吼，明明华语比台语较好，嘛爱用台语歌来做主题曲。抗议的是连续两个大事件拢安尼对无？啊，过来你看这张相片，这张是日头花因要退出立法院的前一暗，吼，伫迄个立法院内底，迄个就是记者会的相片。所以隔天讲全台湾所有的报纸拢用这张相片来做迄个头版的相片。你有看到台语无？我是台湾人，我主张。哇，有看到台语，有看到罗马字无？因就把这个大大海报的搭伫迄个港台的后壁，互所有的记者隔两天头版拢是迄个相片，你若去查，吼，就是拢迄个这张相片后壁有台语的出现。是安怎？是安怎？是安怎？少年囡仔爱用台语，因为安怎？社会运动就是爱争取社会更较侪人的支持，才会成功嘛。所以爱博感情啦，对无？啊，你若要博感情，就爱啥物？台语嘛，对无？就爱用台语甲人博感情才有法度嘛。所以呢吼，这就是迄个啥，台语是情感啦。所以诺贝尔文学奖，吼，诺贝尔文学奖伊有一个得主叫以撒辛格，伊是啥物人呢？若讲国籍，伊是犹太人啦，吼。啊，但是啊吼，伊用来写作的语是叫做 Yiddish， 一种犹太的少数语言啦，吼，异地絮语啦，吼。啊，伊本来人无人要插伊啦，吼，人讲啊，你这用什么Yiddish无人看有啦，对无吼？啊。
但是伊有名，伊着迄个文学奖啊，所以记者就去甲访问，记者就讲吼，你先要用一个特别死的语言去创作啊，你先无用大家拢看有的德语也是英语去创作，安尼较侪人看有，传播性较有啊，对无？无你用迄写啥物人看有？伊讲安怎呢？伊讲吼，伊就是可能是一个特别死的语言，但是伊是我的母语，母语就是母亲，伫一个囝的心目中，母亲是袂真正死去。而且即个语言是我唯一会当直接用我的感情、我的心去体会伊上细、上幼露的所在的感情的曲折的语言，所以我当然爱用即个语言写，对吧？所以讲语言就是情感，语言就是情感，安尼。所以咱若要讲博感情，咱要甲台湾迄边保持固定的联系，这是足好用的。所以是安怎？迄个咱要讲叫人爱先学台语才学华语，其中一个原因其实嘛有即个成分伫咧。博感情，传教士啊，伊去传教，安尼甲你讲台语是毋足亲的。你知影阮遐有一个乌人，我咧等下找看觅，若找着明仔载才互恁讲，有一个乌人的神父啊吼，讲台语呢，吼讲台语吼，总坐去两车拢连字，是安怎？竟然看到一个乌人啊吼，真正是非洲来的传教士，乌人吼，讲台语你知影？佫是神职人员，怎无甲收钱啦？吼，无甲收钱啦，所以你看。安尼哈，讲台语言就是情感啦，再来就是讲啥？道义教育啊吼，是世界的潮流啦。我讲一项就，这足济，这讲袂了啦。我讲一项就好啦吼。恁知影失智症无？失智症。失智症啊吼，失智症有一种啊吼，是伊毋是戆戆毋知影代志哦，伊是讲袂出来。伊知影这是杯啊，但伊知影这是啥啦，但是伊就是讲袂出来有无？伊就是讲袂出来。即号做失智症，伊知影因兜住伫倒，但是伊袂晓讲，是毋是安尼？吼，失智症。你知影吼？咱讲啊吼，若加会晓一种语言，失智症的发作会延后3-4年。是安怎？你知影？你看吼，因为咱讲啊吼，汤甲 soup， 就是即个物件啦，即碗物件甲 soup 有啥物关系？原本是无关系对吧？咱硬甲即个物件号做 soup 对吧？号做汤对吧？原本就无关。即个失智症就是啥？失智症就是你的语言甲即个物件会连接登去啦吼，所以你讲袂出来啊。但是吼，你看，我若袂记你即个是 cup， 我若讲袂出来，这叫啥？袂记你这是 cup， 我还会当讲杯子啊，对吧？是毋是得N 3-4年啊，对吧？是毋是安尼？佫3-4年了，我连杯子拢袂晓讲啊，我佫有杯啊，对吧？是毋是佫N 3-4年啊？所以吼，你互囡仔自细汉学习学台语有啥物好处？伊加一种语言，伊失智症发作的年龄就慢3-4年啦。所以恁囝若甲你讲，想要学台语，你讲你爸你母啊，就为你好呢，对无？是毋是安尼？你失智症较袂发作呢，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安尼？你想看觅啊？你会晓几种语言？你会晓英语，会晓华语，会晓台语，对无？你会晓3种语言啦。恁的囝儿啊吼，你的囝、你的查某囝，干那剩2种啦，就是会晓啥英语甲华语啦。到你的囝孙啊吼，剩1种尔，干那会晓英语啦。因为恁希望囝孙愈来愈烂，愈来愈无好、无厉害，因为安尼才会当显示咱真厉害，干嘛呢？毋是嘛？所以想到你要互恁囝孙的语言一代比一代更较减少，想到你无爱甲伊维持了咧，是毋是安尼？而且这拢足有帮助的啦，这足有帮助。你看。抵抗某些衰退性疾病，迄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讲的，迄毋是我讲的呢，对无吼？是毋是安尼吼？而且吼，细汉囡仔啦吼，细汉囡仔若学较侪种语言咧吼，双语啊吼，3语啥，以后吼大汉以后要学另外一种语言，足愈紧啦，愈紧。你若第一种要学第二种，足学的啦，足学的啦。但是你若有2种要学第3种安怎？困难度就减足济啊，有无？若会晓3种，佫学第4种咧，愈来愈减。但是要安怎互伊经？你讲好啊，真侪语言对啊，到底要学啥物语言？母语就是上简单的语言嘛，咱只要一直甲伊讲就好啦，是毋是安尼？上简单就咱互伊学着啊，啥拢袂。尤其咱讲像台语安尼，吼，迄是头拄咱讲语法咯，吼。其实发音啦，吼，你知影英语啊，吼，英语伊其实发音甲华语无啥相共，咱拢讲。B 哇 A B C 的 B 哇吼，念 B 哇吼，什么 P 念 P 就做好啦。这明仔载再讲吼，我今日讲袂了。反正就是讲吼，明仔载再甲恁讲吼，罗马字会当安怎用啦。
甲发音有啥物关系？明仔载来讲。好，来，先安尼啦吼。来，所以说落来，台语嘛会当趁钱呢。吼，你想讲台语嘛当？我甲你讲，我休寒的时啊吼，就是即个休寒，顶一个半年前，我去迄个马来西亚沙巴啦，吼，我去scuba diving 啦，然后去潜水吼。啊吼，沙巴吼看到一间吼，来看到一个物件，哎呀，应该还未到沙巴咧，吼，算啦，无要紧啦，先到沙巴再讲啦，先来沙巴吼，先来沙巴。哦，山顶看到一个电火条啊啦，吼，看到一个电火条啊，伊安尼写啦，吼，等下吼，我甲你看过。你看，你若是讲英语的人，你就看到 danger， 有无？你若是讲华语的，你就看到危险，有无吼？啊，你若讲马来语的，你就看到这；啊，你若讲你原住民语的，什物民族语的，你就。一内底有几种语言，一、两、三、四、五语呢吼，是安怎吼？是安怎？伊马来就是讲，伊要用五语。那台湾人就讲安怎？啊，伤麻烦啦，无经济力啊，无效率啦，现代社会，咱一种就好啊啦，对吧？会通就好啊，是毋是安尼？人想要用五种，咱想要用五种，有伊的原因啦，咱毋是戆人啦，对无？咱毋是戆人啦吼。好，再来吼，咱来看一个啦吼。迄肉骨茶啊吼，你若去东南亚看，一定袂甲你讲肉骨茶对吧？一定安怎？肉骨茶，有无？肉骨茶，有无？是毋是安尼？一定会讲迄，因为伊就是安尼叫，伊绝对袂甲你讲这肉骨茶。好，不管啦，来，注意来啊！我去马来西亚一间咖啡厅，遐上大的咖啡厅吼，遐上大间的咖啡厅上出名。你知影我为着要啉一杯咖啡等偌久无？等40分钟，你要排队排40分钟啉一杯咖啡。哦，啊，结果吼，等下是都帮我开冷气者，好，因感觉伤欢喜。我伫遐唱歌啥较热，好歹势。伊安怎呢？来，你看嘛，伊的美女哦，美女很开，叫做 Old Town White Coffee， 这出名的，你若去沙巴，绝对是观光客一定爱去啉一杯咖啡的所在。这叫啥物口味？这啥物口味？高的。高啦！马来西亚高哦，我甲阮弟弟讲吼，这叫做高啦吼。伊毋相信呢，伊讲哥恁读台语读少的，去到啥物看到啥物拢讲台语安尼啊吼。这马来西亚这毋是台湾啦吼，对无？我讲吼，毋是叫迄个小姐来吼，我来吼爱就来。我讲吼，这啥物意思啦？伊讲吼 ，it means strong。strong 就是高啊，对无？是毋是安尼？这个高啊，所以你看，因一个马来西亚的迄个咖啡厅，叫人用高来做口味啦。啊，后一个啦吼，另外一鸭啦吼，甲这鸭对照的，这叫做啥物？你知影？吼，对照的叫做 Old Towns 南洋，华语啊对吧？这个华语咯，啊这啥物口味？西啦，西，我用家己口语讲这华语啊，对吧？西的是啥物意思？波啦。无啦，有无？伊共一啊，有无？伊就踮用台语甲你讲这高啦，啊踮用华语甲你讲这死啦，有无？无啦，有无？无啦，有无？嘿，啊，佮很贵啊吼，佮很贵。啊，这个是啥？这杯，等下吼，这个什么口味啦吼？Old Town 南洋啊喏。哦啦，哇！你嘛是要乌噜噜哦啦。你看一句内底，念伊英语啦，念叫乌头，对吧？啊，念叫华语叫南洋，有无？啊，念叫台语叫乌啦，对吧？一句内底有三语啦，你看有夭寿无？叫人要拢看啦，对吧？叫人要拢看。所以呢吼，来后一啊叫做啥物？你知影？叫做乌头安怎？茶啦 ，Tannic 是迄个印度的拉茶，吼，迄种印度的雕法迄个。茶啦，有无？茶啦，吼，好来，吼，啊后一啊是啥呢？你知影？吼，你看，因嘛会当用英语啊，因嘛有全英语啊，这叫啥？这叫榛果烤味哇，那个词哇，迄榛果哇，全部拢英语啊，人嘛是会当讲英语啊，啊是人要难嘞，来这种这真困难，这看下这啥物咖啡啦，吼，啥物咖啡？这 Old Town White Coffee 安怎？啥物口味？茶啊，茶。毋是，茶就较多迄个 TEH 啊，伊讲茶。掺啦，伊就是啥？你知影？咖啡掺红茶掺牛奶啦，哇！迄华语叫做鸳鸯奶茶啦，啊，迄就是掺啦，哇，掺啦，哇，是毋是安尼？这
这实在你若袂晓台语，袂晓华语，你无拢会晓，你无啥你都会晓，毋知你写啥啦，对吧？是不是安尼？惨啦，吼哇，惨哇！你看着惨无？哇，是不是安尼？惨啦！啊，伊明明会晓写英语啊，吼！你看共一下，因为你看这 TF1、这 TF2 有无？是不是安尼？伊这边就写，甲你写啥呢？我甲你看较清楚的，叫哇哦，这叫 Black Tea 有无？伊会当全台语哦，全英语哦，这叫 Tea 对无？啊，肯定隔壁就叫茶啦，这叫 Tea， 这叫茶啦，吼，茶啦吼。啊，佮来咧，佮很怪咧吼，伊有啥物物件你知影？伊这啊吼，叫做啥物你知影？叫做等下，我更较金毛较过一个，第一字嘛是这啦，这叫班米啦，较大版的迄版面吼，这叫班米啦，有无？班米啦，啊班米啦很怪的叫啥？很怪叫啥？你啦，港字啊啦，毋免很啦，港字啊叫做。对啦，叫做 egg noodle， 哇！所以安怎？伊根本就是甲所有的语拢乱掺掺做一个嘛吼。啊，所以吼，你会感觉奇怪，是安怎伊安尼人送看有对无？吼，迄若台湾人就讲啊，不伦不类对无？吼，是不是安尼吼？啊，但是人想到要安尼，人讲啊吼，你看，恁若是讲台语也是闽南语的，拢会使嘛？闽南移民嘛足侪嘛，啊台湾移民嘛足侪。伊讲，恁若是讲闽南语甲台语，你会想要去啉无？会嘛，对无？你讲啊，足亲切的，足亲切的。啊，若讲华语的，想要去啉无？会啊，因为足亲切的有伊啊，吼，对无？啊，若讲英语的，听无台语华语，还是讲马来语听无台语华语的，感觉足趣味的，是毋是安尼？伊就问啊，啊问的时阵就是讲，哦，原来是这哦，是毋是感觉足趣味的，对吧？吼，所以因甲道语，啊，你知影带阮去唱水迄个教练，伊会晓3、4种语言啦。伊讲因遐300个人，所有的差不多拢会晓3、4种语言。伊讲是安怎？因为加学的一种语言就是加趁钱啦，对因来讲就是加趁钱啦。啊，即种趁钱有两种，一种是亲切感的趁钱，一种叫做青分感啦。啥叫做青分感？你知影？你逐工拢看共款的物件，你就熟啦，对无？但是伊即摆用台语，是毋是甲人无共对无？啊，拢无共就，你无共哦，这讲咧啥物意思？啊，会摇对无？像咱头仔摇着是毋足欢喜的对无？摇着伊写啥物是毋足欢喜的对无？就是有一种新鲜感有无？一种青分的感觉有无？所以因就是讲，道语对因来讲，毋是啥物人权的问题哦，毋是哦，嘛毋是，就是迄嘛毋是啥物，迄就是趁钱啦，对无？所以道语伫马来西亚成做一种资源啦，是毋是安尼？所以台语言是会当趁钱的啦，语言是会当趁钱。道语毋是一种问题，道语是一种资源。咱的母语，看你会晓用，袂晓用，安尼尔，对无？是毋是安尼？所以你看伊安尼黑白蓝啦，蓝甲安尼吼。好，啊，倒来头拄仔吼，头拄仔咱就讲啦吼，有一个展览足重要，一定要互各位看。因为头拄仔是讲语言跟文化袂迄搭嘛吼，因为迄个副处长要先走嘛吼，所以咱甲后壁重点先讲的嘛吼。啊，其实还有一个例足重要的，吼，当然啦，其实伊无听着嘛足无差的吼。这是讲要出来进前啦吼，迄个科学博物馆办的一个展览啦，吼，叫做台湾饮食文化展啦，吼，国立自然科学博物馆哦，自然科学哦，啊，佮国立的哦，吼，伊内底写做啥物花？春仔花啦，对无？是毋是台语写春仔花对无？吼，春仔花啊，好来，过来吼，这是春仔花啦，吼，啊，过来吼，好来，啊，无华语要来讲。春仔花华语要来讲，都无嘛，对吧？因为迄是台湾的风俗啊，所以咱在讲文化是建立伫迄个语言顶悬啦。啊，遮佫有俗语啦吼，遮佫一句俗语啊吼是写毋对的，恁知影无？恁知影无？佫青米煮成饭啦，菜头食菜，菜骹死啊，伊就有一个俗语对无？台湾话俗语对无？啊，佫一句话是毋对的。点点食三碗公啦，伊点食啥物？点食半碗公啦，是毋是安尼？咱是点点食三碗公半，对无？是毋是安尼？啊，就是可能少年囡仔毋知影点共食半碗公，对吧？伊点点才个来咱食三碗公尔，是毋是安尼？吼，好啦吼，来啦吼，啊吼，来，啊，即只叫啥？你知影？即只因为小盖在咱台湾食的啊，对无？吼。即只吼，即只，哇吼，伊个小盖叫做啥物？你知影？你看到边仔无？咱有外
风更较大，这叫啥？红心梭子蟹啦，哦，红心梭子蟹。哦，你若去菜市仔讲，你要买红心梭子蟹来，我跟你讲，嘿，请问哪里有卖红心梭子蟹？伊安怎跟你讲？你搁来去海洋生物馆哦，搁来去博物馆，是不是安尼？你若听到红心梭子蟹，人家跟你讲，你去倒尾去博物馆看啦，对无？第二个就先博物馆了。啊，你爱人讲啥？你爱人讲3点啊啦。倒位有咧卖3点啊啦，3点起啊啦，哇3点啊啦，那个哦，你讲3点啊啦，迄个头前迄担就有啊啦，是不是安尼？你咧甲讲红心梭子蟹，哪个人去博物馆对吧？去水族馆看，哦，上面挖个红心梭子蟹，所以伊一定那小盖这一定爱3点啊嘛，对吧？吼，啊后壁咧，后壁嘛共款啊吼，你看，你若甲去菜市仔讲我要买善永鲟。人会叫你安怎？我你过来去迄个水族馆哇吼，所以善永鲟你讲啊，我要买石鲫，他头前迄担就有啊，对吧？是不是安尼？石鲫啦，有无？是不是安尼？迄是文化，在台湾的文化就是安尼啊。绣斑鲟咧，花旗啊啦，花旗啊啦，你敢会去菜市仔讲我要买绣斑鲟？请问哪里有卖绣斑鲟？对吧？是不是安尼？买啦。你等下讲花旗啦，有无？花旗啊啦，还有什么巨源清血、菜蟳啦，有无？菜蟳啦，哦，是不是安尼？是不是安尼？所以吼，你若要讲台语啊，讲台湾的文化，一定爱安尼啦，吼。啊，这个标题叫啥？阿嬷灶骹，有无？吼，以前老白讲祖母的厨房，明白了吗？无台湾味嘛，对无？是不是安尼？你咧讲台湾的饮食文化，什么祖母厨房咧，对无？就听起来就无台湾，对无？所以文化就是安尼啦，一定爱建立伫遐啦。阿嬷的灶骹，对无？啊，草仔粿咱中昼食，对无？中昼食，对无？吼，啊无咩念草子科，无人安尼念嘛，草仔粿嘛吼。拜粿安怎？有家伙啦，有无？现在拜拜拢爱拜粿。拜粿有家伙啦，有无？所以嘿啊，有意思啊。所以你若用华语去念伊，你根本就无法度啊嘛，对无？你就无法度啊。拜粿有家伙啦，吼，啊，搁来，吼，啊，这拜天公啦，吼，拜天公，敢有人讲拜天公？无啦，吼，都毋知咧讲啥啦。啊，搁来吼，台南怎咧做啦？台南怎咧做啥？拜庆牛妈，做16岁啦。因为16岁以前吼是床某咧管的，你知影？迄是床某咧管，啊，若满做16岁以后，大人个就归啥物人管？亲娘妈管啦，吼，安尼听有啦，吼，床某甲亲娘妈啦。所以你看，做16岁啦，有无？台南无咧做啥？咱敢有咱讲什么做16岁？什么做16岁？什么话个？对无？无嘛，一定要用台语讲嘛，对无？吼，啊，搁来啊吼，是安怎饭爱白互清气？因为安怎？因为安怎？带鸟某，嫁鸟翁啦，对吧？是不是安尼？啊，无华语变来讲，如果你不把碗里的饭粒都吃完，长大之后你会跟一个脸上有很多麻子的人结婚哦，对吧？是不是安尼？就好走嘞，对吧？因为无这种讲法嘛，因为这是台湾的讲法嘛，所以咱台湾就三字就好啦，带鸟某。嫁鸟翁，解决啦嘛，是不是安尼？是不是安尼？所以咧吼，这就是讲，你若无这个语言，这个物件，这个文化物件嘛，传袂落嘛，吼，对无？哎，是嘛，对无吼？啊，搁来啦吼，所以吼，板道安怎？板道文化啦，你看伊的英语翻译，伊是。板道哦，对吧？伊毋是啥物板桌，无啊，伊毋是叫你用华语，伊甲你注台语的音哦，有无？板道文化，有无？咱台语就是板道啊，啊无我问你啦吼，咱台语板道无要讲，板桌文化，板道啊，对无？迄菜哦，先总问一个用词，迄菜一盘一盘出来，叫做一啥物单位？是出菜啦，有无？一出有无？吼，一出菜，家当做是戏剧有无？啊，再来，吼，这是咧讲迄个啥祭开啦，吼，就是24祭开爱食啥物物件啦，吼，这要来念，这要来念，毋是雨水啦，咱头仔讲过，等下吼，这叫做污水啦，有无？吼，污水啦，吼，啊污水啊，吼，歹势，我，污水安怎？
海水较连贵，哇，有水海水较连。咱二条四节气拢有相关的俗语对吧？吼，啊，就是安尼嘛吼。啊，若无台语咧，若无台语，遮个所有的物件拢安怎？拢无去啊啦，吼，拢无去啊啦。啊，有水就是讲到即个时节啦，吼，即个节气。海水要足冰的啦，你要戆像我天顶，咱像天气已经烧热，已经像地啦，你着要跳落迄个海底收水啦，因为迄春天啦吼，啊，迄要足冰的咧啦吼，你莫想讲安尼啦，迄啦，海水较连贵哇，你跳落去，哇，吼，是毋是安尼？所以呢吼，咱传统的物件安怎，一定爱透过语言啦，传统文化才保留会落来。所以既然啊吼，遮尔啊侪功能啦，咱讲有商业利益。吼，啊是会当对医学方面有帮助，吼，对人的身体有帮助，佮世界交流，啊，佮是博感情必须要的加工具，吼，啊，佮是人权，吼，啊，佮是文化，看世界的方式是安怎，咱无爱好好来甲保存啦，是毋是啊？吼，啊，你看吼，你看吼，你的囡仔敢捌互学了台语真够讲？我的囡仔定定互学了啦，阮两个查某囝吼，逐摆出去吼，人就讲啊，好搞笑啊！啊，你台语啊吼，哪会遮够讲啊？恁查某囝啦，我逐摆听着讲感觉足毋好诶呢。前头人学了，我的查某囝感觉足毋好诶。你想看嘛？你敢学了一个德国囡仔讲，哎呀，你德国话哪会遮够讲？袂对啊！你敢学了一个日本囡仔讲，哎呀，你日语哪会遮够讲？会无？袂对啊！但是你学了一个台湾囡仔讲，你台湾话哪会遮够讲？会无？绝对会。咱是毋是表示啥物物件？有出啥物问题无？有出啥物问题无？是毋是安尼？你袂学了德国人讲德语足够讲诶，因为安怎？伊讲德语是理所当然。吼，啊若日本人咧讲日本话理所当然，啊台湾人讲台湾话，哎哟，哪会遮厉害？对无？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安尼？啊，搁来，阮伫学术的场合吼，定定会拄着啦。啊，学术的场合定定拄着即种情形啥咧？一个人讲好，刷落来我的 presentation 全部拢要用英语进行。啊，大概有人听无对吧？吼，爱安怎？伊会举手讲，哦，袂使，请你尊重下面的人，请你讲华语，会无？袂对吧？偏仔懵咧，哎呀，我哪会袂晓英语啦？我哪会遮见笑安尼对吧？毋敢举手哦，吼，毋敢綴声，啊，就安尼，吼，所以头咧咧安尼听。所以，若袂晓听英语，啊，人要用英语发表，是你袂晓听的人感觉歹势。啊，后一场，哦，开始啊，有一个人站起来讲，刷落来，咱的 presentation 全部要用台语进行。就安怎？啊，有人听无伊就安怎？伊就举手，你嘛较差不多咧，哦，阮遮有听无台语的人咧，请你尊重大家，用大家听有的华语来讲，对无？偏偏是听无，若听无英语啊吼，是听的迄个人听无，迄个人歹势。啊，若听无台语变成啥？讲的迄个人爱感觉歹势爱看，啊，哪会遮奇怪对无？偏偏是听无才会安尼啦，吼，有啊，你有。就是有即种情形有拄过啦吼，哇，奇怪呢吼，啊若哪会安尼？啊，另外一个是啥呢？你来美国，要甲美国人讲话，你用英语对吧？理所当然嘛，对吧吼？啊，美国人若来台湾佚佗，啊，你嘛是共款哦，你迄台湾无出去玩，嘛是共款，感觉调个电来，迄个用袂认得的吼，台语英语甲讲 trip 哦，是毋是安尼？哦，对吧？吼，啊 turn right，吼，啊 left，有啊吼，是毋是安尼？迄奇怪吼，你来人遮，你尊重人，用人的语言甲人讲话对吧？吼，啊人来咱遐。咱嘛是尊重别人，用别人的语言讲话。你有发现真奇怪是吧？啊，当时要就人哈，当时要尊重人哈。哇，你有感觉对无？日常生活是毋是有拄过？对无？咱来人的国家用人的语言甲人讲话，人来咱的国家咱嘛用伊的语言甲人讲话。啊，当时要用咱的，人因欧洲袂安尼，你知？我是落西啊，阮爸有请去买牛奶，吼，啊伊就用英语甲讲嘛，讲要买牛奶啥？迄人听无，迄人阿婆听无，伊可能袂晓英语，伊听无。听完了，伊就甲哭一个窗仔门关起来，迄 open 的牌甲掀一边变 close， 无爱卖伊啦，无爱卖伊。啊，我就感觉去问迄个阿嬷，迄个卖物件，我就讲，咱安尼嘛真无意思呢吼，人要甲你买牛奶啊，互你钱趁呢，你哪会买？伊讲啊吼，伊讲啊，啊你来到我的所在，啊无尊重我，无用我的语言甲我讲。
我当然歪袂你啊，人讲嘛是有理啊，对吧？你无爱尊重我嘛，这基本的嘛。啊，阮去法国啊吼，佚佗的时啊吼，迄我伫法国巴黎一间百货公司，迄一定会晓讲英语，迄外国观光客遮济对无？我就问伊讲吼，迄个 toilet 伫倒位啦？吼，听讲 toilet 无讲 washroom 啦吼。啊，伊就讲吼，伊就安尼。做迄个表情，啊，这个动作，你听无啦。我想想，我无算啦，因为我就袂晓讲法语咧，吼，无我用罗西亚语甲试看卖，我就讲吼 ，toilet，对安尼啊，伊就讲，toilet，你可能甲法语较像啦，就安怎就甲比安尼啦，你看偌害啦，有无？因为安怎，人因有一个观念啊，我去你的国家用你的语言，是我尊重你在地讲啊，吼，啊，你来我的国家，你免用我的语言哦，啊无。去你遐嘛尊重你，来我遮嘛尊重你，啊，但是要尊重我，安尼就是无平等对无？咱台语人就是拢有一个自卑感啊，有无？自卑感啊，感觉讲我讲台语是足歹势的代志啊。各位啊，讲台语免歹势，大声甲讲出来。人袂晓台语，毋是咱爱见笑，咱爱就别人，是人听无来来学，是毋是安尼？吼，毋是讲啥物伫人的场嘛抽人，伫咱的场嘛抽人啊，但是要抽咱。是毋是安尼？啊，袂晓听英语就感觉讲啦吼，袂晓听英语就感觉讲哎呀，足歹势安尼，吼，啊，袂晓听台语就你哪会讲台语，你哪会讲我听有诶语，是毋是安尼？这是自觉啦，因为咱去用，就是台语去用搭伤久啊，啊搭伤久就有即种咱家己自卑感，啊，其实是对规个台语的发展拢是无好的。所以你有甲囡仔讲，你有甲囡仔讲台语无？无是安怎？唔讲对无？囡仔无爱甲我讲啊，吼有无？吼囡仔无爱甲我讲，啊无就伫台湾就安怎讲咧？啊对啊吼，今仔日去学校对袂着啦，吼，所以我甲伊讲英语啊，是甲伊讲华语有啊吼，是毋是即两个理由？囡仔无爱甲你讲，啊无就迄吼，所以囡仔无爱甲你讲安怎吼？一个阿公啦，有一摆咧学互我听，伊讲啊吼，我甲阮囡仔，有一工吼，比如讲囡仔中昼要食物件嘛吼，我就问伊讲要食啥啦吼，啊伊就讲啊吼，免啦免啦。啊！我就袂晓食，因为伊直讲免啦，就免啦吼，对无？啊，因爸爸转来就问我讲吼，那无好食咯，好枵啦。我伊就讲免啦，就讲免啦，是毋是安尼？免啦，是毋是安尼吼？吼，啊，就是讲吼，平常时啊，讲阿嬷就安怎，家己互相拢讲台语对无？啊，外头看到细汉囡仔就。啊！我不是叫你不要这样吗？对吧？吼，是不是安尼？是安尼？没关系，啊无就用英语去甲伊讲啊，吼，对吧？吼，啊其实啊吼，你想哦，这个是啥？有一个研究啦，吼，若准讲吼，啥物，今仔囡仔以后对袂着阵，有一个研究是安尼。恁兜有饲迄个狗仔猫仔有无？咱台语讲 pet dog 啦，就是 pet 有无？吼 ，pet dog。研究发现讲啊吼，你若是甲孙啊吼会讲啥物语的，你甲恁兜的 pet dog 嘛会讲共语。吼，你到底是教狗仔猫仔感觉考试，嘛毋免他一边嘛袂对无着阵啊吼。但是你若甲恁孙讲迄个语的，你就会甲你的迄度讲迄个语。啊，恁到底咧吼，是甲狗仔猫仔当做恁孙，还是甲恁孙当做狗仔猫仔啦？是无？是毋是安尼？吼，啊，所以其实毋免歹势。咱上好，咱讲语言学习上好的策略，吼，就是啥？一人一语策略啦。什么叫一人一语？你要甲我讲话，我就是干那会甲你讲台语，我袂甲你讲其他语言。啊，你会当用其他语言甲我讲，但是我干那会甲你讲台语安尼。一人一语是语言学习导语上有效果，即摆国际研究啊的方法。所以变讲台语安怎？免歹势，对吧？讲台语免歹势，大声甲讲，坚持甲讲。安尼就对啊嘛，对无？是毋是安尼？是毋是安尼？其实拢听有啦，无迄个听无的啦，吼，无啦，对无？因若恁孙，你敢讲的有时敢无一寡手势对无？吼，袂使袂使，敢无安尼比一下对无？嘿嘿，讲袂使咯，是毋是安尼？敢无手势，伊敢真正听无？伊一定听有的啦，对无？啊，伊惯势了后，伊就安怎？会甲你讲啊，对无？啊，无像我头讲的，你会晓三语。恁剩到恁囝、恁查某囝剩两语，啊到恁孙剩一语，你希望恁的家族愈学愈少种，对无？愈学愈百卡，对无？因为你家己晓较侪种，是毋是安尼？所以啦，安怎讲台语安怎？咱讲吼，阮迄个啥？阮迄个母语联盟有一个 slogan 啦，叫行向台语新时代，大家做伙来。
台语爱主流化，就是讲啊吼，咱毋免去歹势，毋免去做人的新妇啊，讲会晓讲，敢若是足歹势的代志，对无？啊，吼迄呐，啊，另外就是毋捌字的吼，咧讲捌字的毋对啦，吼会晓读会晓写呀吼，啊，结果人袂晓读写就讲，啊，我袂晓读写嘛是学甲遮好啊，对无？啊，所以你会晓读写是假，迄是袂晓毋捌字的咧屁想会捌字的，你对无？你甲想起来是即个逻辑吗？美国有文盲无？美国有文盲无？文盲敢袂晓听英语，袂晓讲英语，会晓听会晓讲嘛？啥物叫做文盲青眉牛？你知影？迄就是啥咧？会晓听会晓讲，但是袂晓读袂晓写，对无？啊，所以你台语会晓听会晓讲，迄是无语啊！啊，你袂晓读袂晓写是台语的文盲。啊，阵到咧指责别人讲吼，别人会晓读写是毋对的，安尼是无必要的。安尼哪会对，对无？吼，所以真侪物件逻辑，你甲想一下，哪会安尼啦？美国有一个大法官，我最欣赏的一个查某囡仔，人问伊讲，美国应该爱有几个大法官是女性，才会公平，你感觉才有适当啦？伊讲啊吼，9个啦，拢总。9个是拢总啊，对吧？9个就是拢总啊，对吧？伊讲9个是女性啦，拢是女性才有适当啦。大家听到无？哪会安尼啦吼？伊讲一句话啦吼，伊讲啊吼，你看，当我讲9个拢是女性的时，恁拢感觉足意外哟。但是当9个全部拢男性的人的时，无人感觉奇怪，有无？安尼是毋是有一寡物件伫内底了？所以语言嘛是共款啦，咱平常是无形中、无意中，拢会受迄个错误的迄个社会影响，互咱家己对即个语言有偏差啦。啊，所以咱今仔学着讲，再去学着，伊后壁学问是毋是足侪、足丰富的对无？足百的对无？啊，即个佫学着讲，伊有遮侪路用啦，啊，遮侪路用谁人无爱摕来用？是毋是安尼？吼，所以呢吼，即个重点就是安尼啦，吼啊，所以咱休困一下，10分钟后，再来咱佫讲后一个主题。